红旗作为一部武侠题材的动漫，却以最正的三观教会我们如何分辨善恶是非。一、正义，坚守正道，无畏险阻。在红旗的江湖中侠客从来不是永远胜利的符号，他们可以怕，可以输，但不能丢了正义的心。而江湖最动人的，从来不是胜负，是有人明知困难，还在知难而上。红猫就是这样的侠客，在父亲白猫为护麒麟牺牲时，他毅然接过父亲递来的长虹剑，肩负起寻找七剑守护麒麟的任务。在被黑小虎算计身中血魔疯癫丸，毒瘾发作，疼得蜷缩在地，急需灵泉宝玉缓解毒性时，来到十里画廊小溪的源头，找到灵泉宝玉。但当取下宝玉瞬间，百花凋零，竹子枯萎时，他在自身安危和生态平衡的抉择面前，没有丝毫犹豫，将灵泉宝玉放回泉眼。那一刻，他的身形虽单薄，却无比高大。他用行动诠释了什么叫心怀天下，舍己为人。二、友情，跨越界限，真挚无价。江湖的恩怨或许能划分阵营，却挡不住真心换真心的情谊。即使身处所谓的反派阵营，也依然可以拥有善良和真挚的情感。牛旋风与大奔的故事恰恰印证了这一点，一个是魔教三堂主，一个是七剑传人，本应是生死相对的对手，却因一场赌局结下兄弟缘分。当大奔护送沙利被朱无戒追杀至悬崖绝境，沙利不慎掉落悬崖，大奔悲痛欲绝，失神之际，朱无戒趁机命令手下万箭齐发。生死一线之际，牛旋风的身影向大奔冲来，挡在他身前。牛旋风的死如同一记重锤，狠狠砸在大奔的心上。他身处魔教，却未被黑暗吞噬，用生命诠释了什么叫兄弟情谊。三、隐忍，10年卧底，只为报仇。相较于红猫轰轰烈烈行侠仗义，跳跳忍辱负重，在魔教卧底。他在魔教中步步为营，从没忘记自己七剑传人的身份，偷偷练好了青光剑，为七剑合璧做好准备。在红猫蓝兔寻找七剑时，他利用魔教护法的身份调虎离山，帮助红猫逃离火海，小心翼翼地为七剑传递情报。他以为麒麟现世，决定殊死一搏，完成复仇大计。为杀死黑心虎，他双膝跪地，哀求本想离开的豆豆，引诱黑心虎深入雷区。一句为了这一天，我已经等了整整10年，说出了他内心真实的心酸。雷区里，他背水一战，一道道电光巨身，那一刻，他内心压抑的痛苦终于得到释放。四、大义，守护小家，保护大家。守护从来不是简单的选择题，达达的挣扎最能诠释大义二字的重量。在妻子被黑小虎抓走，胁迫他背叛七剑时，他既不能放任妻子不管，又不能丢掉属于七剑的责任。黑小虎想伪装成红猫，学习长虹剑法，七剑合璧时，他迫于黑小虎的威胁，并未拆穿，却暗中给蓝兔传递消息，暴露真红猫所在处。他在妻子和朋友之间盘旋，最终在红猫蓝兔的帮助下救回妻子。达达每次背叛七侠的假象，都是自身矛盾的体现，既要骗过黑小虎的耳目，又要护住同伴性命。最痛的不是刀剑加身，而是在两难中做出最艰难的选择。五、善恶，善恶交织，并非绝对。红七最难得的是他没把反派写成纯粹的恶，黑小虎就是这样一个角色。他身为魔教少主，为帮父亲黑心虎夺麒麟，给红猫蓝兔设下不少陷阱。可当他看见蓝兔为救沙利，用自己的血浇灌碧血真情七叶花时，却拦住了想趁机偷袭的朱无戒。他对蓝兔的欣赏是真的，想帮父亲称霸的执念也是真的。他曾对蓝兔说：“我不懂什么正邪，我只知道你要的正义和我要的不一样。”这句话里藏着多少挣扎，长大后才看懂，他的恶里有被父亲期待裹挟的无奈，善里有对江湖道义的隐秘向往。而这恰恰是红七最厉害的地方，它让我们看见人性从不是非黑即白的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立场和情感。七剑的温度，反派的犹豫，侠客的软肋，他不只讲了一个打败坏人的故事，更讲了人在江湖里如何守住自己的故事，而这比任何剑招都更有力量。